今仔继续是好食巷仔来，在地人在地前对着在地里长来去食巷仔底的美食，这间是伫咧台中五车的牛肉面店卖20年了。 一碗牛肉面用大骨、高丽菜、柑仔米，真侪种菜色慢慢啊甲放几若点钟，汤头啉起来是真甘甜，个豆豆卤个真久的牛肉，吃起来是嫩嫩个 QQ。啊，牛肉面哦，那个面食很有嚼劲，啊，汤头又很到位。一粒一粒卤个乌汤、湿水土豆，搁有卤个真香入味的鸭筋、甜鱼，这规盘香滚滚卤味，土鸡娘是卤个真高刚，就是为着让客吃到真好的滋味。尤其是我们的花生，我们这是用卤的，还要浸泡。哎呦喂，这饺一汤时啊，咸咸甜甜的酱料，这炸酱面看起来是美死。搁有这一粒一粒包甲真饱甜的水饺，有韭菜、高丽菜，搁有包规只鱼的水饺，皮薄鸭济，嘛是一间点头的好食料理。Hello， 我是郑慧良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